你把你的大鸟拍我看看吧，我就看看，我又不跟你发生啥。今天的故事有点害羞。我一个女性朋友啊，她比较小，大概25、26岁吧。她男朋友啊，现在的男朋友是一个新疆的。她曾经说过啊，她这个男朋友和店里的我店里摆的那种假鸟差不多大小。后入的时候，就是男朋友会顶着她很痛，知道吧？一开始很痛，在一起了一段时间以后啊，她发现不痛了，然后她还喜欢上这个体位了。她是喜欢后入的，她说那样能顶到她是某一个点吧，反正她觉得挺舒服吧。后来和这个男朋友交往，性格原因吧什么的，反正就分了。分了嘛，她又遇到一个，这是遇到的，还是个新疆的。我说你那个男朋友分了，你再遇到这个行不行啊？他说我跟你说啊，我遇到一个宝贝。他说我给你看吧。他说他给我看吧。我也来兴趣了。我说给我看啥？他说看就是那个鸟照。他问我你看不看？我说你给我看我就看呗。然后他就发来了前面那个男朋友的鸟照，还有现在这个男朋友的鸟照，就是他俩的鸟照相比较，维度前面那个略胜，但是前面那个是笔直的，就是直愣愣的，维度它是略胜一筹的。后面这个呢，维度稍微次一点，但是比普通人也是好的。他那个鸟啊是翘一点的。他说你知道吗？我以为我那个男朋友和我分了，我就找不到那个合适了的。他觉得他适应了那个维度的。没想到这个，他说是翘的，他说每次就会刮到我那个点。哎呀，他说每次都是湿哒哒的。他和前男友在一起时间久了嘛，他每次都要用润滑。我说你是因为你这个年纪是因为干还是怎么地了？他说不是，就是他给我说的是男朋友那个就是维度比较大，长度也比较大。所以他要沾满，就是当他进去的时候，他要沾满他的一些液体，然后那些液体就被沾走了，然后抽一下进一下，就是比较费液体。我想想也是。他说小的嘛，他就那么点儿，他沾不了多少。他这么来回进出的时候呢，他也不觉得干，他每次都用润滑。他说但是和现在这个永远不会。他说可能是他翘的那个点刚好刮到他的某一个点了，就是一直会出水，一直会出水。我说还是这样的。他说我告诉你，东北的和那个新疆的就算大的。我说新疆的你给我看了，我倒觉得是大。那个东北的，我说你有东北男朋友吗？他说没有。我说我也没有。我说哎呀，你这么一说，我倒挺好奇呢。就是我们会探索这些东西到底是不是，会去求个究竟。我就想，我想到我有一个顾客是东北的，就是我俩还见过面的。我就那天问他，我说我告诉你啊，我有一个女朋友，她就说男人那个大鸟，东北的和那个新疆的，就是占优势的。我说你把你的大鸟拍我看看吧。他说你有毛病吧你看我。我说哎呀，你就当是为知识献身了，我就看看，我又不跟你发生啥。他说这妈好尴尬呀。他说你先让我看看那个的，就是他要看看新疆的。我说那我给你看新疆的，你给我看你的，你拍照给我看看。我说我俩研究研究，就是我和那个女朋友研究一下。我说你不用拍你脸，就拍着鸟就行了。他说行，因为他也没见过新疆的嘛。我发过去了，我发的是她前男友的。他说这么黑一个，像个驴那个什么。我说他确实，新疆的不知道为什么他那个好像有点黑，但是确实尺寸很好。我说你把你的拍了我看看来。他呢就男人啊都有那种心理，就是要把自己的鸟拍得更大一点。他那个手啊就握着这个，他往下怼一下，然后就很长，知道吧？拍了一张，然后他这个维度呢也还行吧，就是有一点点翘。我就发给我那个女朋友了，我说你看看这是东北的，我找了一个。他说这个怎么这么长呢？
我说你看他把他的肚子都压下去了，应该没这么长的，就是一个手握起来，上面还长了1寸，这属于大尺寸的呀，一般露个头就不错了。我说你是不是把肚子压下去了？他说没有，我就这样。我也不跟他争辩了，我就主动找过一个男顾客要尿照，其他的嘛没要过，因为就勾不起我的欲望嘛，就是我就想看一看到底东北的是不是那么大。我觉得应该不是一概而论的，就是怎么说呢？可能新疆的普遍平均值是大一点，但是东北的呢，因为我也就看了一个，我不知道。其他地方的应该也有大鸟的，只是不能说就他们2个地方的全是大鸟。后来啊，我跟那个东北的顾客，我讲话我都有点小尴尬，我老怕他想那些不好的东西。他后来他倒还好，他倒没说什么，他也比较有好奇心的。他说人家确实大，他说我这个没人家大。我说你这个跟普通人来比呢，算还可以的呢。他说真的啊？我说哎，他说那我前女友从来没有夸过我，从来没有说我这个鸟好用，就说刚合适，他都不会夸我们。哎呦天哪，你看男人自己的鸟都希望被夸的，就像女人长得好看也希望别人夸夸，女人身材好也希望被人夸夸。今天这个看大鸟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喜欢的话可以给个关注。